现在来到里斯本的阿尔法马区，这边是里斯本的上城区，也算是一个老城区。那今天会带大家看一下整个里斯本上城区这边特色的街景，非常可爱的这种小小的电车，就在里斯本的老街道这边常常就会看到。那这边它是坐落于山上，所以有很多比较有名的观景台，可以从这边欣赏整个里斯本的这个河岸，非常的漂亮。那我们现在来到这边就是太阳门观景台了，从这里就可以欣赏到里斯本横跨了这条大加斯河，这横跨着里斯本以及另外一区的岛屿了。里斯本到处都可以看到这种蓝色的瓷砖，都有像这种整幅的蓝瓷砖的作画。现在来到这边呢，这里就是最主要的街区了。这边有很多餐厅的地方。那像这一间呢，是非常有名的一间沙丁鱼罐头的店，我们来里面看一下。据说这个沙丁鱼罐头呢，还是各式各样的鱼罐头，是由葡萄牙这边发明的。在葡萄牙有很多这种各式各样特色的鱼罐头，沙丁鱼啊、尾鱼、飞鱼，各式各样都有。像这个像是金砖一样，还有依照年份排列的，会不会年份越久的越臭呢？竟然还有1924年的，这个还能吃吗？整个城市的街道都可以看得到这种马赛克的拼砖，到处都是在卖蓝白瓷砖的这种纪念品。现在来到这条这边呢，这里就是最主要的奥古斯都塔，这条就是奥古斯塔街，这里有一个像是凯旋门的城门。从奥古斯塔走过来呢，这一片这里就是商业广场，也称为巴比伦广场。在这边会有许多不同的展览，像这次呢就是澳门展，展示一些赌场的东西。澳门跟葡萄牙还是好朋友，都已经归还给中国那么久了，还会有他们专属的介绍。在广场这边也有许多三轮车，像是来到东南亚的感觉。第一次看到在市区里有这么多这种嘟嘟车，这个不是在泰国才看得到的东西吗？没想到在里斯本这里也是他们的文化。这台非常的鲜艳，很可爱。面对着巴比伦广场呢，这条就是泰加斯河，在这边可以穿越看到对面的这个市镇，那就是通过了这条桥，连接了这两边。如果不选择走这条桥的话，会是要多绕1个小时的车程才可以来到里斯本。大家就在这个河畔这边晒晒太阳，看一下这么多人等着夕阳。从奥古斯塔街这条走过来，这里就是最繁荣的市中心了，所有的精品啊，还是纪念品餐厅都可以在这边找得到。这一台就是非常有名的28号。整个老城区这边呢，都是这种中古世纪的建筑，完全保留下来以前的建筑风格。传说中的葡式蛋挞，到处都有这种在做蛋挞的店，他们是真的是把糖撒在上面的，也有撒肉桂粉的。来到葡萄牙，怎么没有来尝尝他们的葡式蛋挞呢？这个才是正宗的啊，也来买一盒回来吃吃看好了。正宗的葡式蛋挞，来试试看那个味道。非常的甜，感觉好像是糖还没有打散的那种样子，该就是它上面的这一块焦糖。这边还有一家海鲜餐厅，哇，大龙虾，
那快到奥古斯街底这边呢，这里就是另外一个有名的景点了，这是电梯。其实它就是这样搭上去看看整个里斯本的市景而已。喜欢由高空俯瞰城市的，千万不要错过这个电梯了。这么多人排队，那我就不上去了。里斯本的街头到处都有像这样的涂鸦，这应该也是里斯本的一个传统艺术了吧。在整个里斯本老城这边非常多这种山路，所以他们也有搭建这个电梯，让大家可以方便上来城堡区。我现在已经来到城堡的下方了。从电梯上来这边呢，这里也是一个非常棒的观景台，看一下整个里斯本，全部都是像这样红白的建筑，其实跟在西班牙看到的建筑是大同小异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在这个美丽的夕阳这边做个结尾啦。